你咋了，老婆？哎呦，肚子疼。我懂了，老婆。老婆，我新学了一招。啊！奶小了。来了来了。啊！老公，我房子放了。来来来了。老公，打扫了。来来了。老婆太累了，打扫卫生太累了。那你试试这个。哎，老婆，这洗地机真好啊，好像同时用扫把和拖把，哎，拖一遍粥和奶都没有了，而且还很轻，水箱全在底部，自己就能往前走。老婆，你看我给你挑拣。这是特意给你的扫完身的，它可聪明了，机器自己上洗下洗，里面有脏污监测，咱们用起来不用操心，你拿着退就行了。哇，真的，这么小也能被发现啊！这还有个扳机，我看这是干啥用的。哦，我就是这个。哦，行啊，这个牛啊，这粘巴上的也能挤下果梅，老婆还是得你会买啊。放心吧，老婆，就冲你不让我那么费劲擦地了，家里的家务我包圆了。像小贴边这种神角落一次就能吸干净。老婆，我懂，平时看你搞卫生，我哪能没学点皮毛啊，死角我也不放过。那你熬夜掉这些头发，我一推一拉直接手拿把掐，放回去自己就能正反洗正反熨，模拟手搓，熨干后的滚刷也很蓬松，状态跟使用前没啥区别。老婆，你看我这活干的利不利索？看你这么卖力，给你个奖励吧。什么奖励啊？奖励